与大元交往十年，对于恋情相当低调的两人，于今年四月大方公开恋情，让不少粉丝都直呼真的太开心了啦。两人时常在社群分享相处点滴。十二日，大元在 IG 现实动态上晒出自己多年前长头发青涩照，并表示自己现在心情好好，原来是谷谷主动说要帮他吹头发。对此，大元也感动表示，这一定要发文鼓励与赞赏，直呼十年了，偶尔一个小举动都能想起热恋时期，谢谢他的贴心。随后也提到，照片是自己长头发的时候，那阵子谷谷都会主动说要帮他吹干，不过后来还是觉得自己吹最快，所以就不了了之了。但今天有点突然，最后也幸福表示回忆满满呢。天文一出，让不少粉丝直呼两人真的太甜啦。Bye.